带女友骑自行车穷游流浪。这个天气太热了，我们在帐篷里面睡觉。现在是早上的9点多啊，热的受不了啊。然后这个风扇也在吹，这个风扇也在吹啊。哎，把这个帐篷拉开吧。看吧，现在出太阳了。昨天我们就是在这个亭子下面搭的帐篷，外面说实话没有那么热，帐篷里面它温度飙升呀，因为它是闷热的嘛。看，这里是一个亭子，然后这里的环境非常的不错啊，有公厕，也有停车位。它这里呢，主要就是一个服务区。现在收拾东西啊，我们就前往景谷傣族彝族自治县了。福田，走喽。那再把这里放，这里放了它不倒的，倒进来了。等下喷点那个啊，喷那水。今天的太阳真大，感觉好热啊，都快把我晒成人肉干了。去前面吃点东西啊，好几天没有好好吃点饭了，感觉一点精神都没有，睡觉也睡不好，必须要吃点好的开荤。补充一下蛋白质，在这里吃点饭，看一下有什么吃的。老板，傣味，哎，有点吃不惯呀。老板，吃饭。吃饭吗？啊，吃饭。我看一下。青椒肉丝有吧？有。你要吃什么吗？你要吃什么？操，这个是肉啊，青椒肉丝。啊，青椒肉丝。行。蒸弄不汤吗？好。想吃什么汤？哎，这个四季豆可以。那个是南京豆。哦不，汤的，白菜豆腐汤。行。有豆腐吗？有，可以煮。那就这样，2锅菜好。搞了一锅白菜豆腐汤，一个青椒肉丝。哦，谢谢。你要不要喝？茶叶。还有瓜子扣。太不开心。现在是10点46啊，吃好饭的话应该在10点半的样子。这白菜豆腐汤好大一碗啊！然后这里面有蘸水，搞点这个汤在里面，待会儿拌着吃。
把这个菜在里面蘸一下，哎呦，吃的太香了。青椒肉丝、白菜豆腐汤，开荤。昨天还帮我盛饭呢，他对我挺好。吃嘛吃嘛。这个豆腐在这里面蘸一下香的。好吃。云南这边的分量真的很多的，它不是一点点，是一大盘子的那种。2个人点2锅菜的话是绝对够吃的。点太多的话怕吃不完。不错。我喜欢吃那个青椒肉丝，这道菜特别香。昨天晚上，他说他饿了想吃方便面，但是我去买的时候，人家都睡觉了。所以说他现在还是比较饿的吧。搞点这个白菜豆腐汤喝喝，不仅补充维生素，而且还补充水分，挺香的。吃饱了付一下钱啊！老板，多少钱？那个青椒肉丝和白菜豆腐汤。63哈。走了，感觉没有什么性价比。福建，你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那我们走了。哎，吃饱了就走吧。在这个永平镇点了一个青椒肉丝和一个白菜豆腐汤，63，感觉怎么说呢？我也不好说啊。你们觉得是有性价比还是没有性价比？结账的时候，我都还是有一点点惊讶啊。这里到那个县城的话，好像还有50公里，今天不知道能不能到。上坡太多了嘛，上坡就起码应该有个将近20公里吧。主要看它坡大不大。哎，不管了，吃饱了就有力气踩单车。毕竟也是吃了肉的人，力量惊人呀，满血复活。
裤儿都打湿，真的，裤子都已经打湿了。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地貌啊，就全是森林，全是上坡。从这里上去不知道还有多远。推坡王。下坡还是把头盔搞来戴起。还有20多公里就到景谷镇了，景谷县。哎呦，这路太陡了，陡来陡去的。从这里到县城的话，还有5、6公里的样子，都是下坡啊。这个地方好热啊！我要吃口李子。这个李子看着像樱桃啊，但是特别酸。这边的人喜欢吃酸的东西。到了县城，找个地方搭帐篷吧，不知道好不好找。是一个比较小的小县城啊。福田，热不热？你吃吧。小小上坡，拿下，站得高看得远。但是我不知道还有多少上坡。从这里上去好像还是吧。刚就完了，那看着以为这里就是垭口，结果还要转上去。走，福田。进入景谷县，去找个地方搭帐篷。这个地方太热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找得到。找个公园啊啥的那种也好玩。就是这里，这里是个公园，不知道能不能搭帐篷。管他了，先搭了再说。走这边，环境还挺大的。那你走前面不行，你和我大贼。好想在这个草坪里面，不对。算了，虫多得很，辣条什么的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里环境特别好，种了好多松树，那是松树吗？我也不知道，是吧？凉亭啥的，那个树叫什么树啊？松树吧，好像也叫。福田，你要在哪里？啊？在哪里睡觉？要不就搁那儿了？不要紧的。或者那里也行，
那里面，那里面不好哎，不好那里，太阳晒不到在这里。单车我就先停这里，准备在这里搭帐篷。那边的话感觉人有一点多。福典，我们先去吃点饭。你饿不饿嘛？饿了走吃饭。把这个相机这些拿起。待会儿过来搭帐篷。去找前面找一点吃的。哇，这个树看着实在是太漂亮了。我们那些地方应该种不了，种这个的应该要热一点的地方，它才能生长吧。天气冷一点的可能都长不大。看嘛，这个是公厕，我们在那边搭帐篷的话，又特别方便。给福田买了一杯柠檬水。现在逛一下，看吃点什么。你要吃什么？啊？你要吃什么？吃什么？吃饭。哦，好。这边跟芒市的地貌差不多，也要过泼水节，但是好像我不知道什么时候过。感觉跟芒市的天气差不多吧。吃这个炒饭啊，感觉挺新奇的。看啊，走吧走吧，看一下。你要吃哪个吗？要不吃？吃哪个？你要吃这个？啊？吃哪个？那个小黄。小黄牛吗？然后我的话，香干炒肉。香干炒肉。这里先没带走。这里吃。可以撒。这个是我的吗？这个才是你。这个是牛肉吧，但是这个饭有点少。那边可以加饭，还有汤。然后这是我的，第一次吃这么奢侈的饭。不行，我要去加点饭。我把米饭都加满了。好像要给它拌一下吧。然后我去打了一点汤。怎么了？没事。这边天气太热了，有个30几度的样子。然后喝水，太渴了。福典，我跟你讲，饭不够吃，那边你可以下来。好喝吗？吃好了。其实当我看见那个价格的第一瞬间呢，我是想走的，但是店员就在我旁边问我要吃什么。2份花了52块6毛，感觉没有吃饱吧。因为我觉得菜吧有一点点少，价格呢，可能人家
走的就是高品质路线，也正常，只怪我自己走错地方了，太奢侈了。我本来想走，但是我也觉得有点不好意思啊。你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我们回去搭帐篷了哈。今天就把这里帐篷搭在这里好了。这个树下这里也相对来说凉快一点。明天早上起床的时候也不至于特别热。自行车就放那里了，然后帐篷已经搭好了，进帐篷了。咱们的小家，咱们的房子，看完我们的房子。2个风扇必须给它吹起来啊！今天怎么说呢？又是高消费的一天嘛，因为早上吃了个饭63。哎呦，有蚂蚁，然后下午吃的这个，炒饭52块6毛，哎，也怪我自己啊，这个东西真的，我碍于面子嘛，进去之后感觉不好意思走掉，怕别人说我吃不起啊，就走掉了。我因为是年轻人嘛，岁数大一点嘛，人家可能能够理解。年轻人盯着我，问我要吃点什么。然后我就看了一下，感觉这个也贵，那个也贵，就犹豫了大半天，点了2碗炒饭，52块多。这边的消费可能是旅游城市吧，都普遍来说高一点。哎，没办法，这个东西想开一点就行了。吃的东西不要太过于纠结。我们现在的位置呢，是属于这个景谷傣族彝族自治县，然后明天的话就前往宁尔哈尼族彝族自治县，但是从这里过去的话还有90公里，明天肯定是到不了嘛。到普洱的话还有100多公里，还有130公里，我不知道要多久到，哎，没事慢慢走吧。这边温度很高啊，真的。比昨天我待的那个地方温度还要高，我现在搭着帐篷，吹着风扇都觉得特别热，可能到了晚上就会降温吧。福典，开心吗你？应该不会。哎，我一点点，我不是特别开心。不开。你为啥不开心呢？啊，他说他这个肿得不得了啊！没人帮着干。怎么搞的？不要给吧。被蚂蚁咬到了，他这个胳膊啊被蚂蚁咬了，已经红了，肿体特别高了。刚刚我撒了一点酒精，但是他这个确实有点，估计还很痛啊。没人帮你干。所以说这个帐篷你一定要把它拉起来，不然蚂蚁。我不敢。但是我被蚂蚁咬了，肿的都没有你那么厉害啊。哎，没事，明天应该就好了。怎么那么厉害啊？痛不痛？这样痛不痛？他说比较痒啊。哎，行吧，那我们今天我打算制作视频了，然后把视频弄了之后定时发布，明天6点钟嘛。明天我想早一点起来，然后前往宁尔县。想趁太阳还没出来之前吧，因为到了中午特别热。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